任，我们快走吧，离开这地方，这鬼地方说不上有什么鬼东西呢，快走吧。闭嘴。一个出现了，孙继光，我逮到你了，你别跑了。第二个也出现了，什么第一个第二个？哎，蓝三，狙杀目标确定，迅速进场清理完毕。红影，你别跑了，我已经发现。你还是不是人呢？为什么刚才我喊也没有人出？为什么你不出来？这一上开，我们这儿演习。我管你什么演习不演习的，干什么？你这个女的，你是哪儿来的？你就你管我哪儿来的呢？你知不知道昨天晚上我们在外面待了一夜？我不知道你们这些人怎么想的。你让。呀！女首长，我们这是在演习。再让你打你！你喜欢踩人脚子吗？在俺们村大家都这样。女首长，我们真的是在演习。朱正，他是我的猎物。何成光。他也是我的猎物。是男人干的，你干的。你跟谁说话呢？二打一。绑这儿来。别放过他，别放过他！哎，继续揍他！我也不会放过你的！你啊！首长，对不起，我说过，这是男人的战争，我不会放过你们。